大家好，张博洋啊，那个应该还是有人认识我。这期聊存在感，其实我觉得存在感对我来说特别重要，真的，因为跟它直接挂钩的就是挫败感。存在感越低，挫败感就越强。就比如我现在走在街上，偶尔也会被人认出来，但是很少被人尊重。有次一个大哥这么迎面走过来，看着我，哎，说啊。看过你表演，来拍个照，这不好意思，来，咔，脱口秀不错的，他就走掉了。我当时看着他的背影，我心里只有一个想法，我要红，都不是红成李诞，我想红成马云，因为我能想象李诞也可能遭遇同样的尴尬，但绝对没有人敢对马云说，哎。看过你演讲，来拍个照，阿里巴巴不错的。当然确实啊，不红只能怪我自己，对吧？人确实是素，没有时尚属性。为了让自己显得酷一点，我去年买了好多潮流品牌的衣服，对，这就是其中一套。但是穿上之后，我发现我好看了一点，而衣服却难看了很多。气质不对，我特别羡慕那种会蹦迪的人，知道吗？在夜店里面 DJ 一喊 Are you ready? 蹦蹦蹦，我不行，完全不行，因为我不喝酒，所以我蹦的都是清醒地。DJ 一喊 Are you ready? 我就蹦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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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蹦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单身，即使是单身的时候，在夜店里从来不敢搭讪，从来不敢搭讪。我没有办法像很多男性一样，会利用音乐和动作来掩饰自己被拒绝的尴尬。动词动词动词动动动词动词动词动动动词动词动词动动动。你好，走开。OK。动词动词动词动动动词动词动词动动动词动词动词动动动。你好，走开。耶吧吧吧。你们知道我有多羡慕这种厚脸皮吗？羡慕。当然也有朋友劝我，也有朋友劝我去夜店嘛，不一定要搭讪，是吧？朋友一起喝喝酒挺开心的。但是你们知道在上海稍微好点的夜店，卡座低消都要3000块钱。3000块啊，我是真的没有办法说服自己只是来喝酒的。你知道3000块钱能在全家里喝多少酒吗？可是能让我全家都喝上酒啊。其实人就是这样，对吧？只要在金钱上有纠结，就根本酷不起来。就我现在的经济能力呢，是这样，就是去过不少奢侈品店，但没买过几件奢侈品。不是买不起，而是要买就得买在刀刃上。所以每次进去，店员给我推荐一些当季新品，我不敢试，不敢试，我怕真的很合适，很尴尬。我觉得很合适，他知道我觉得很合适，我知道他知道我觉得很合适，但我得硬着头皮说，好像不太合适。这，我再看看，我再看看。这就是我现在人生中最大的矛盾，对生活感受很强烈，同时又很不屑。就每次夜深人静，我看到那种新闻，是吧？比如 NASA 发现一颗新的行星，人类首次拍到黑洞照片，哦，我的思绪就开始飘，说哦，宇宙那么大，银河系算啥？银河系那么大，地球算啥？地球都已经45亿年了，我这辈子算啥？不行。从今往后，我一定要自由快乐地活着。这个时候一看手机，我去，2点了，睡觉睡觉睡觉，明天还要上班呢，想啥呢我？你们能理解那种矛盾吗？我对宇宙是如此渺小，我对公司却如此重要。有多重要？不去上班就扣我钱。脑子里永远同时存在2个问题：一，宇宙为什么那么大？二，今天中午吃点啥？
这就是为什么我又来到了这个节目。我对彻底解决第二个问题仍然抱有一丝幻想。人生短暂呢，我还是想把我有限的时间再多留一些在思考第一个问题上。当然了，谁又不想了？谢谢大家。